忍耐性有时候讲的不合我们意思，咱内心里还不高兴好像都有这种心理存在。那我们就用方便法门，既然你们都是谈主呢，也不能够不见面，也不能够不讲话，所以呢，就是今天晚上，用一个多小时时间呢，我们大家再见面，也算是一个谈主班1个多小时而已。不过我呢，刚刚有大陆回来，就是名正言顺探亲，我准备不做不名正言顺的事情，一辈子都是这样子所以现在国家许可我探亲，我就不去探亲不许可我还是不探亲。那么回来呢，这几天身体不太好，感冒，讲话有一点困难。所以这次我在飞机上我在想跟洪秀美说，我说你现在老先生思维也不管我，也不给我安排什么事情，都是我自己安排我认为我自己安排的是一种精神虐待虐待的相当厉害。因为到大陆去几天这种感受不同如同两个世界，由那个世界回到我们这个世界，好像马上还不适应，这个心里边还不能够接受我们这个环境。应该休息3天，一个缓冲应该静一静，再出现道场再讲话比较好。我心里好痛苦，在飞机上下飞机我哭了一半，那怎么办呢？转天就要跑到台南看主班，一天就跑到2处，又是高雄看主班，这就接受这个事实的考验。那么没有办法，也不能给人取消，我只好跑去给他们讲讲一个天道明朗的前后。因为南部我还没曾讲过，第一次讲又不能够偷工减料，结果呢一个地方都讲80分钟。我讲这是个考验，还是我蛮不错的经得起考验。我把一切的这些个心都把它收回来，收回来以后，我们心就静下去，照点功还算是修道几十年还是蛮有功夫的，应该自己夸奖自己蛮有功夫。我说跟高雄跟台南讲之前说，你听听我里边讲话有没有烟差语错，有没有不得当的地方？他们说完全没有完全很清楚，我们也很了解。我说那就好这也是一种考验。今天呢给你们讲的话这是你们几位写专师的要求希望我讲老话。这个老话希望我呢跟你们说一说我当初发心。为什么发心？为什么修道？到了台湾，经过这么多的考验，为什么这么坚强？这是个原因。这个老话呢，我没曾讲过，在你们面前没曾讲过。可是我在学生这个崇德班他们接棒班一共讲了3次他们也听得很高兴。那么今天呢，在今天的一天在我们这儿开了1天的清净的看主班我今天看到的这个清净的小姐心里很高兴，真是我也很受感动。这个魔怪我们这个台北社会这里这么强，一般的带出这么多人。我一看这个小姐真是了不起。那些小姐们清修的是一尘不染，干干净净真正是一批小菩萨自力更生，而且3情4正，而且要求自己生活要怎么有规律，自己怎么调试自己怎么让自己修道办道，怎么样开创道路，怎么样负责任。我这一发觉呢，我们这些个清修小姐的女孩子好多后起之秀好像是很多人都比你们强。我现在讲过句话他们真正下功夫这都是我们道场的成功也是你们栽培出来的，青出于蓝胜于蓝，是你们栽培出来的没有错。可是他们的功夫蛮强的这种原因家有家风，道有道风。你入哪家门，你要随哪家的风气；你入哪家门，你要随哪家的规矩。我们台北的道风是这样子，我们台北的道的规矩是这个样子，我们方向是这样子。所以说教子婴孩，教父出来。那么他们这些个女孩子，这些个小姐从小
新民班的是我们到了我们这个班，这么里边讲的方向，里边讲的目标，里边讲的宗旨，里边讲的内容，他接受了8年、10年以上，结果呢，现在他们冲上去，很强，尤其那个桃园那一波的女孩子很强，哇，真有办法，滔滔不断，发音也很清楚，内容相当有内容，里边讲那些话主旨力很强，都是一句一句的话都恰到好处。这个他的学历呢也有初中也有高中的而已，不属于大专。我现在发现好多这个花木兰那个小姐，花木兰这个枪棒这个花木兰军啊，各方面都有，可以说100大概是170、180位，增加了好几十位。这个增加呢也不是勉强，你们也没有勉强，我也都不认识他们。这个事情不要归到我身上，也不能归到你们身上，这是道场自然的，这自然的趋势。你想挡它也挡不住，这是自然的。人家不想掉苦海，你为什么偏偏把它拖下苦海去？我们于心何忍？这没有道理。我们自然要接受人家啊，道法自然。因为他现在年龄已经超过30几岁，他们已经看破红尘，在道场之中很清高常十里莲花，十里莲花他不愿意染尘。看到外边男孩子很讨厌，不是他的理想对象，干脆就清修吧，就是终身许道算最高贵最超人，所以他这么样来的。那有人说，并不是我们道有人要清修，现在很多的小姐都是没有找不到对象，都是不理想，都慢慢的30几岁，这是一个自然，并不是我的事儿，也不是你们的事儿，这是一个自然的趋势，这个时代的关系。说他们这么的选择，应该我们就是很自然地接受，拒人千里之外。所以他没有立愿的，我就说你们不要立愿，你们自然好好考虑，3年5载下个决心。今天你可以旁听我们都是自然的接受，并没有勉强。那所以总而言之我们今天这个清净这个看守班相当成功。对我来说呢，我对台北社会界又加强信心，他们这波带动力很强这就是你们大家的苦心，你们大家的栽培造就，将他们带出来不过他们很强你们大家也是要加强，不然的话也是带不动他们。他们很有抱负，很有理想，他们很高超，你知道吗？他的理想很超人就是内容讲得相当好，讲一点老话。那我只好给你们讲一讲我跟你们也是很接近，你们也跟我也是很接近。这个话呢，我对一般新道的人会讲讲这话也没有用，也是很麻烦。再说呢，有的人是不是相信呢？这不是多余嘛？说了半天你再不相信，就是我没事找事儿。现在我到了这个程度，我讲话你爱相信就相信，你不相信就不相信。所以我不到这是一个程度，我不会讲这些话。反正我自己相信，因为我自己相信，我才有今天的道场我今天讲讲我过去为什么要修道办道，为什么我在台湾这么样的坚强什么原因？你们大家要不要听不听的话就到后边休息这个我也是不愿意讲这些话，讲起来的话就是很麻烦的，所以要安全靠法，按序就班的讲，你也不能够随便东拉西扯，也不能偷工减料。那现在由从哪开始呢？由从14岁开始，这个从老话我今年66岁，讲到14岁的时候那些个话。14岁我为什么要修道办道？就是14岁的时候这是应该说是先佛慈悲也可能我有根气，也可能因缘不错。那么在14岁的时候这个有一天晚上，有一位大仙到现在为止我也不知道哪个大仙带我去游地府，由那开始我就要修道。我害怕了，我怕下地府，我怕下地狱，将来是不得了的事情。那么这一段这个经过这个到现在记忆犹新我不能够不相信。有这么一天一个大仙也是穿着大黄马褂，戴着帽子高高的瘦瘦印象还是很新。
他说你跟我来哈，我带你去一个地方，我叫你参观，我叫你观光。我说好吧，我就跟他去。我才14岁，他都去了。去了哦，这一个大城门呢，他都推开就进去了。我一进去跟他进去一看呢，里边阴森森的，黑暗。我说哎，怎么跑这儿来了？感觉很冷。他就带着我走，带着我走，进到了城门以外，你看遇到一个人，遇到谁呢？就是我舅父。我舅父刚死没有2年，我的舅舅讲，哎呀，你怎么来了？就叫我的小名啊，你怎么来了？这个地方你不能来，你赶快回去。哦，那位这个穿大毛马褂说，我是奉命，我带他进去看一看，你放心，马上就出来，也拦阻不了，把我带进去了。带进去了看见什么呢？他跟我讲，你呀，今天先看看幽冥室。这个幽冥室哈，就是说地府的这个就是说地府这个市区啊，是一个很繁荣的地方。那很多的店铺，我一看呢，卖什么呢？好多家都卖衣服啊。我一看这个衣服是什么衣服呢？不是那个时候我们中华民国的现代衣服，都是卖清朝的衣服。因为这个，你看这个人死了，不是穿那个清朝的衣服，都卖这个衣服，可见得那些个善鬼啊，可能也还要穿那个衣服。一看都不一样。等到一走，这位大先生说了，你这事看完以后，我带你再去看工厂啊，去看工厂。就带我走。一看这个工厂啊，他们的工厂跟我们不一样，一间的，都是一间。哦，那个小姐我一看，哇，都是面黄肌瘦，原来都是鬼呀。这都是鬼来做工，面黄肌瘦，你看看，哎，看看有几个人呢？这个人他叫我，哎，他叫我小名啊，你怎么来的？我一看，哎呀，我说你不是大姐吗？这位小姐就是我们的这个巷子哈后边一位一个大婶儿的这个女孩子刚死了3、4个月。哎呀，我一看，那你跑这儿来了，哎，没有办法。他说你来，我跟你讲，你回去跟我妈妈讲，我在这儿做工我现在上班呢，才10几天，人家的织布织得很快就交件了，那么我这儿织不出来。我说什么原因呢？他说我妈妈天天哭，她哭的我没办法工作，所以我这个布都交不出来了。你跟我妈妈说，你不要再哭了，再哭的话我就要受罚了。我想还有这个事儿那时候我也不知道是鬼。我说好吧，没有问题，你放心好。这么多走，又看到一个鬼，一看一个老人是谁呢？是我姥爷，就是说外祖父的这个叔叔，外祖父的叔叔已经80几岁了。他这位老先生刚死了1年多，他在那儿喝什么东西呢？喝大碗茶。我们那个天津卖大碗茶，保安宫家贼在那喝茶。我说哎，我说这个老太爷，你怎么跑这儿来了？他说哎呀，你怎么跑这儿？你赶快走。这么看，这个会长这位大先生，好了，差不多了，我带你回去好，这就够了，已经够，你回去就带我回来了。到我回来以后您说相信不相信？那个转天我都起不来了，这个2个腿变成了软腿，能爬。也不能念书了，也不能上课了。我妈妈说这怎么回事？我说没关系了，我说是妖地府阴气给我好像是受了这个阴气的感染，站不起来，没关系，过1天就好。结果过了3天才好。由那儿开始我的心我就在想。